欢迎各位收看本集的杂玩意，我是阿万。这次要跟各位介绍的是不用不会怎么样，但是用了会很不一样的小工具。说到制作钢普拉时一定少不了的东西，不外乎就是模型钳、刀片、砂纸、模型胶还有篦子，就像篮球队里5个位置各司其职。但是即使有了这些工具，还是免不了会有一些令人烦躁的状况，这时候就需要传说中的第6人上场啦。例如说找框架的时候，万一框架交缠在一起，那更是令人烦躁到不行的状况。这种功夫有佢教一個字，就係爽。相信大家一定都有碰过这种状况，毕竟不是每个人都有这么大张的桌子，把所有的框架都放在桌子上。而且说真的，这种排放的方式在拿的时候其实也很不方便。其实最佳的解决方式 ，B 财团早在1979年就告诉我们啦。没错，只要把框架立起来就解决啦。日本也有工具厂商出过专用的工具，搜寻 Lana Stando 或是 Patstate 就能找到相关的商品。But 这通常不好买，而且又很占空间。但如果你是布鲁斯大爷，就当我没说吧。What are your superpowers again? I'm rich. 但毕竟大部分人都是不会把内裤外穿的正常人嘛，所以今天就是要介绍几种替代方案，提供大家参考。第一种方式是，如果家中刚好有几个 L 型的书档，依序排列之后就能有相同的效果。但是这个做法的缺点是很麻烦，一点都不符合偷懒玩家的风范。而且如果家中没有这么多书档，也不要特别去买，因为既然要花钱买，当然要买更适合的替代商品。第二种方式是，在日系商店里会有卖防止鸟类或猫咪跑进家里的赤赤地垫，也有人会拿来当成立框架的工具。虽然这玩意对付猫咪的效果不怎么样啦，但是却在制作钢普拉的时候意外派得上用场。第三种方式是在各种生活用品商店、大卖场都看得到的盘子架或者是杯架。对于充满各种盘子和杯具的生活，有1-2个盘子架和杯架也是很合理的。盘子架跟刚才的赤赤地垫都可以在某个 D 开头的日系49元商店找得到。但是这2种方式共通的缺点都是，在不实用的时候很占空间，总不可能真的拿去架杯子吧？那就真的是满满的杯具啦。最后就是个人心目中的最佳第6人，最推荐也是目前持续使用中的方式。以上这些方法 out 出去。某个 I 开头的瑞典来的家具卖场的锅盖架，这个商品最大的好处就是不使用的时候可以收起来，不占空间。它的设计是拿来放锅盖的，所以塑胶框架的重量对它来说完全不是问题。个人在使用上的习惯是把超过半版的几个大框架加上去，其他小片的框架一样留在盒子里。以 HG 规格的钢普拉来说，超过半版的框架通常也就4到5个，一个锅盖架可以架6片框架，可以说是绰绰有余。不过 NG 规格以上的可能就需要用到2个。唯一的小缺点是会比盘子架贵上一些，但是如果是常常在做钢普拉的朋友，个人还是会推荐买一个，少了不断翻找框架和断开它们之间混结的动作，至少能节省30%的组装时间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做模型就是要开心啊，减少一开始说的那些烦躁感，体验做模型最单纯的乐趣。个人认为远比节省时间来得更有价值。所以这集木木学长存在的用意到底是？感谢各位收看本集影片，也欢迎订阅阿听频道，后续不定期推出塑胶组装模型的最新资讯以及制作报告。对这集影片的感想或建议，或是还有其他不错的方式，也欢迎留言一起分享或讨论。我是阿万，我们下次见。